祈福弘法大典现在开始，恭请大会主宾、慧律长老、本山住持、慧雄大和尚、果明大和尚、法达大和尚、灵济大和尚、法顺大和尚、续正大和尚主持祈福灌顶加持，请大家起立合掌。上的灯点亮，我们一起来祝祷。四维佛历2559年岁出农历乙未年，新加坡天竺山毗卢寺开山建寺纪念80周年庆举办慧律长老佛法讲座，3天万人讲座，以此功德回向法界，世界永久和平，新加坡共和国
国运昌隆，人民安乐，社会安定，灾障消除，民族和谐，政府首长政空康泰，文武百官富国佑民，斋主善信，师众弟子富慧增长，消灾延寿，法体安康。三天讲座以及所有佛事功德，所有斋主、功德主、布施功德、法师、财师、无畏师，以此功德回向在生者，求福慧延寿；亡生者，超生净土，离苦得乐。我们一起来回向发愿，愿所有来参与弘法大会，万人广结善言，万人共建万人事，以此殊胜的因缘，我们大家发一个大愿来回向。恭敬的心，期盼长老不久将来再继续来新加坡普沙甘露，给我们大家再主办一次的弘法大会。南无阿弥陀佛。
所有的祭司不能跑旁边离开，要先让法师们离开，你们才可以离开。所有的法师先离开。哦。起来念阿弥陀佛，欢送大家离席。
陀佛，希望大家勇猛精进的不断的要发愿念阿弥陀佛。